看，我看了耶，枪。前方拥挤啊！刚刚我已经点了呀。啊，你刷不进去，因为现在都满了。我刚刚点了呀。你点了没用，我这里被挤出来了。报错没意义吧？没意义。哦。然后呢？你就。还没开始吧？那个，你刚刚那个是收银的，没开始吧？啊，到点了，应该开始了。五票，阿妈，我们抢疯了，然后已经全部五票了。这什么意思啊？真的来了。什么叫已成功登记啊？登记啊，要不然你就先登记上。已成功登记，请留意 APP 消息通知。因为你没票了，现在只能登记，所以就是如果有人退票，你就可以拿到。这是什么操作？这不是你秒不秒的问题，我都没进去啊。前方拥堵。